体育消息，东京泛太平洋网球赛决赛在今天下午举行，俄罗斯选手佩特洛娃以6-0、1-6、6-3击退世界排名第三的波兰名将拉德万斯卡获得冠军，这是佩特洛娃本赛季收获的第二项冠军头衔。在第一盘开始，佩特洛娃就表现得非常强势，此后的状态更是越打越好，佩特洛娃让对手在手盘吃下零蛋。来到第二盘，也许是消耗了太多体力，也可能是轻敌，佩特洛娃失误连连，拉德万斯卡抓住机会以6-1扳回一盘。在第三盘，在关键的第八局，拉德万斯卡连续两次出现发球双误，佩特洛娃趁势完成破发，最终以6-3锁定胜局。这是30岁的佩特洛娃职业生涯中获得的第12个单打冠军，他的最新世界排名连跳4级，也就是从第18位上升到第14位。中秋节是中华民族象征团圆的一个传统节日，每逢中秋佳节，一家人都会团聚在一起，赏月、吃月饼，共享天伦之乐。许多民间团体组织也会趁着这个温馨的佳节，举办灯笼制作比赛和提灯笼游行等活动，促进亲子关系。大街小巷、家家户户也会在门前挂上灯笼，非常的热闹。今天的中秋佳节专题报道，就让我们一起去感受灯笼带给人们的欢乐。灯笼是亚洲传统民间的一种工艺品，然而如今却只有在一些意义非凡的佳节庆典中才会看到灯笼的出现，例如元宵节和中秋节。灯笼它其实是一种欢庆，或者是一种有特别意义，好像灯笼它就是天灯或者是天丁，它是一种比较繁荣的那意义。据传统的灯笼，相信要数柚子皮灯笼、铝罐灯笼和纸扎灯笼等，而用玻璃纸制成的灯笼后来也逐渐广受人们的喜爱。其实要制作一个玻璃纸灯笼并不难，只要用铁线凹成所要的灯笼模型，然后贴上玻璃纸再进行变装，就大功告成了。然而随着时代的变迁，这些传统灯笼渐渐被淘汰，取而代之的是现代式的电子灯笼，而灯笼上的图案也变得更加多样化，更加迎合小朋友的口味。为了生存及迎合广大民众的需求，销售灯笼的商家们在最近这几年已经开始逐渐售卖更多花样和新款式的灯笼，当中最受欢迎的就是愤怒鸟电子充气灯笼。 Angry Bird 那些咯，还有这些玻璃纸灯笼咯，这些咯，跟着卡顿的咯。应该不得啲咯，系 OK 嗰啲 OK 啊，都系传统啊，嗰啲最传统最中意嘅嗰啲。是的，新款式的灯笼创意十足又潮流，深受小孩和年轻人的喜爱，并成功开拓了新市场。不过，还是有不少年轻人对传统的纸灯笼情有独钟。我比较喜欢纸灯笼吧，比较童年的回忆。最喜欢的还是旧款的咯，传统的最美丽，对我来讲还是最美丽的，就那个感觉还在那边啊，就是还是可以用蜡烛来点火啊，然后就看到它用最传统的方式发光，我觉得很爽啊。受访者认为，只有传统的纸灯笼在使用蜡烛作为光源之下，才能让他们真正了解中秋节的意义，那就是和家人团圆相聚。可以趁这个时间来跟家人或者朋友团聚一下啊，就一家人吃个饭差不多，就是可以让一家人都坐在一起。独在异乡为异客，每逢佳节倍思亲。中秋节是合家团圆的时刻，在外的游子们都会抽出时间回家与家人团聚，至于无法回家的游子，或许只能望着天上的明月思念家中的亲人了。 RTM 李智辉专题报道。这些还有这些是否都似曾相识呢？明天的中秋专题系列，让我们重新认识那些被遗忘的中秋节配角。
月饼或许是我国中秋佳节期间不可或缺的围桌品名，可是对中国和越南来说就不是这么回事了。中国四川省的民众会特别制作民间传统食品糍粑来应节，而越南的中秋节则是孩子们的大日子。马上去了解各地不同文化特色的中秋节庆。打糍粑是中国一种传统的节日风俗，配合中秋节到来，四川民众就会开始制作糍粑来应节。在农村，一般整个家族都会聚在一起打糍粑，享受团圆的喜乐。事实上，制作糍粑的过程一点都不简单。首先，糯米必须用水浸泡一天以上才能送去蒸熟，紧接下来就是用大木锤等工具将糯米冲烂，然后再把这团胶状物放进撒上糯米粉的器皿中揉搓才算完成，是不是很考功夫呢？另外，在中国最大朝鲜族聚居地吉林省延边朝鲜族自治州也有不一样的应节食品，在这里他们比较重视松饼这类食品。朝鲜的松饼就和中国的饺子一样，松饼是先和准备好的面团擀成小面片，然后再把拌有芝麻、枣和糖的小豆馅包在里面，再放到松树叶上蒸熟就可以上桌了。镜头转到越南，与中国不同的是，这里的中秋节是小孩们的儿童节。每年中秋节期间，市场上都会售卖各种口味的月饼、千姿百态的花灯，以及五颜六色的儿童玩具等，应有尽有。孩子们的脸上溢满了对节日的渴望。越南人过节时，全家人都会围坐在阳台上、院子里，或是举家外出到野外，摆上月饼、水果及其他各式点心，边赏月边品尝美味的月饼。孩子们则提着各种灯笼，成群结队地尽情嬉闹。相信大家对电影《007专设帮》并不陌生，今年正好是《007专设帮》第一部电影50周年纪念，英国各地可以看到各种纪念专设帮的活动，包括电影展、海报展和时尚展等等。当中专设帮周边商品的拍卖活动最为吸引专设帮影迷的注意，马上去看看。 Looks like you're out to get me. It's an idea at that.距离第一部《007詹士邦》电影今年正好是50年了，佳士得拍卖行就从9月28号到10月8号公开拍卖詹士邦电影中的道具，包括服装、海报和书籍，当然少不了的就是这部詹士邦的高科技轿车。大会估计轿价可能达到16万到23万美元，大约是马币接近50万到71万令吉左右。同时，还有10件物品将会在10月5号詹士邦节当天的晚会上进行拍卖。据了解，拍卖行所得的收益将会全数捐赠给12家慈善机构，包括联合国儿童基金会。007詹士邦电影可说是国际间数一数二的成功电影。在1962年，第一部007电影问世之后，荧幕上至今已经出现了6位不同的007。而在刚过去的伦敦奥运会的开幕仪式上，詹士邦到白金汉宫觐见女王，并带着她乘坐降落伞从天而降的画面，更是引起了现场轰动。明天就是我们华人的传统节日中秋节了。新闻的尾声，让我们一起到香港一年一度的大型的灯笼展览去凑凑热闹。感谢您的收看，我是鲁素燕，晚安。